前几天我去拍了个时尚杂志。是的，时尚圈已经找不到人了。服装老师会频繁地给我调整衣服，每一次来他都会悄悄跟我说吸一吸肚子，吸一吸肚子，而我都会告诉他已经在吸了。很多时候就是这样，你以为我在躺，其实我已经在卷了。今天我们聊躺和卷的话题，躺和卷怎么选？这个题目就给我们一种假象，好像我们有的选。我们之前思考过那种电车难题，是吧？一条铁轨上躺着5个人，一条铁轨上躺着1个人，问如果是你，火车该往哪儿开，是吧？但真到了社会上，我才知道，我决定不了火车往哪儿开，因为我就躺在铁轨上。我们这些脱口秀演员都躺在铁轨上，只有李诞在开火车。他想压谁就压谁，我们被李诞压，李诞被网友骂。我很少思考怎么选的问题，因为我知道每个人的选择范围都是有限的。小时候妈妈领着我进小卖铺，问宝贝儿你想吃薯片还是辣条呀？我指着老板背后说妈妈我想要那个电视。我妈说我是不是又给你脸了？这也让我想起我学二胡的过程。在我小学2年级的一天，我妈问我宝贝儿你想学二胡吗？这就是我人生面临的选择。我妈没有问我在钢琴、吉他和二胡里你想学哪一个，她问的是二胡你想不想学。在2年级的我听来，这句话就是这个脸你想不想要。所以我就被迫开始学二胡，学也学不在心上。每天我妈上班前会跟我说我去上班了，你自觉点，该干啥干啥。我就知道我该看电视了。但我也没办法踏实的看，我会焦虑自责，会想我为什么这么不自觉，所以我就会一边看电视一边拉二胡。我给电视配乐，那时候在播《家有儿女》，有一集他们一家人聚在一起吃饭，夏东海不在，我一拉就感觉夏东海再也不会回来了。但我卷了很多年二胡，好像也没什么意义，因为二胡不是一个适合展示的乐器，也没有办法吸引异性。你能想象吗？2个男生走在街上，突然一个碰碰另一个说哎，2点钟方向，2点钟方向，有个女生在拉二胡，你有零钱吗？除了拉二胡，我也卷学习。拉二胡和做题，这就是儿时的我能为人生所做的全部准备。所以现在我的思维很简单，就是遇到困难就想刷题。包括参加脱口秀大会，我也总想，如果有一套真题刷一刷就好了。最好有一本5年大会3年模拟。每次主题赛宣布主题，我听到的仿佛都是字数800，文体不限，诗歌除外，不要退赛。有时候还有附加题，是吧？已知云南白药口腔修护含树叶搭配活性炭牙膏，帮助修复口腔黏膜损伤。问如何将以上信息巧妙地融入段子？这道题我已经答完了。有的时候如果不会做呢，把题干抄下来也能得分。但我到社会上才发现，会做题也没有用，因为很多人生最重要的问题，参考答案都是略。我和他能长久吗？略。我这么加班真的值得吗？略。我的人生能获得真正的幸福吗？略。我就感觉生活在嘲讽我，好像他说你想知道答案吗？就不告诉你。略。躺和卷怎么选？我每次坐飞机都会纠结这个问题。我每次上飞机都会既带着 U 型枕，又抱着笔记本，低头写稿会想不行，颈椎要完了；躺着睡觉会想不行，工作要完了。我这个人就是躺的时候想卷，卷的时候想躺，永远年轻，永远左右为难，一切都是最不好的安排。所以你要是让我选呢，我会选躺；但如果实在让我卷呢，我也服从生活的调剂。我希望有一天我对生活的态度能像生活对我的态度一样，就是略。谢谢大家，我是鸟鸟。